宝藏竞逐是一款适合2到4人的儿童合作游戏，游戏时间大约20分钟。在游戏中，玩家们必须同心协力，赶在怪物之前收集到3把钥匙，并且抵达宝箱才能获得胜利。一开始先透过骰子决定钥匙门的位置，每回合玩家就抽一张牌，如果是路径卡，就将它与起点出发的路径相接；如果是怪物卡，则放在图板的右边。必须赶在怪物抵达宝箱之前收集到3把钥匙，并且抵达终点才能够获胜。总结一下宝藏竞逐的几点特色：简易的板块拼放方式，让孩子学习空间规划；不复杂的游戏机制，能够让孩子建立信心；游戏的合作机制，让孩子们可以相互讨论，训练沟通的技巧。所以这边我们要推荐给想要与小小孩同乐的朋友们，希望孩子训练空间规划的家长，喜爱与孩子一起沟通讨论的朋友们。本影片游戏由 GoKids 文人小子发行与提供。